早上6点半，然后这个是西红柿跟洋葱，我准备给小冉做一个西红柿意面，因为昨天晚上他跟我说他想吃西红柿意面，所以今天特意起了个大早，现在准备做早餐啦。西红柿先给它洗干净，然后西红柿给它去一下皮，洗一下洋葱，洗好了，然后把这个洋葱还有西红柿我们都给它切成丁。然后西红柿我们也是给它切成丁，等你给它接上水，把意面也拿出来，开火煮它，再来冰箱拿点肉，来开肉洗一下，洗干净之后把这个肉切成肉末，家里没有搅拌机，我就用这个刀切了。把它做成肉末，切好了，切好的肉末给它撒一点淀粉，搅拌均匀，给它切点蒜籽。意面煮好了，应该。意面已经煮好了，然后把火给它关了，咱们给它捞出来。捞出来的意面我们给它过一遍凉水。然后我们现在准备炒一下刚刚准备的配菜，然后我们现在倒入洋葱，洋葱炒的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们放入肉末，放入西红柿，翻炒一下。倒入3勺番茄酱，1勺老抽，1勺生抽，1勺料酒，1勺盐，来点鸡精，再来点黑胡椒粉，然后给它翻炒均匀。然后我们现在把意面也放进去，翻炒均匀，裹上酱汁。好了，可以出锅了，关火。哇，特别香，特别香。再给他再放凉，这个放吧，慢一点啊。要完了。再打来一张。醒来啦！妈妈，你给我这是什么好吃的？意大利面，你昨天不是说想吃意面吗？上来吧，我给你拿筷子啊。好的。看你尝一下，看妈妈做的好不好吃。妈妈，刚刚这个妈妈 ，hello。给你牛奶。妈，你也去吃吧，我煮了意面。哦，你去吃吧，我不喜欢吃，太酸了。不喜欢吃。那你吃什么呀？我只煮了意面。我等下吃个炒粉吧。你自己炒粉啊？那我等下给你炒，我吃完啊。我自己拿炒，你吃吧。汉堡，你在干嘛？我在玩呢，玩玩具。这个不能舔，笨笨。哎呦，发脾气，坏蛋，丢掉你小坏蛋。妈在干嘛呀？罗罗吃意面。好，等一下，这个小宝贝。打开一下。好。就我们俩吃，妈妈还在给汉堡煮那个早餐。妈妈，你搅拌一下，好好吃。搅拌一下好好吃啊！行，那你加油啊，吃完要像水的样子。妈妈就是。你干边。吃吧。好的。好好吃。好好吃。
想想快吃啊！好我们早就吃完了。好。吃完我送上水去了啊。